有一条河，它几乎流经每个人的童年。它不在地图上，却藏在书架某本旧书的扉页里。翻开它，你会听见风穿过柳林的低语。欢迎来到柳林风声的世界。鼹鼠，家园的逃离者与追寻者；河鼠，诗意的生活家，忠诚与友情的化身；獾，威严的隐士与守护神，传统智慧的象征；蛤蟆，永恒的梦想家与麻烦精，生命力的狂欢；田园牧歌的河岸，展现日常的诗意；黑暗考验的野林，象征人生的困境与孤独；蛤蟆的狂想曲，冒险与救赎的碰撞。我们一生都在离家与归家之间摆荡。真正的友谊包含接纳、约束与不离不弃。蛤蟆的汽车是闯入宁静的机械喧嚣。这本书守护着永不过时的天真。合上柳林风声，故事并未结束。你的柳林风声又将在哪里响起？